婴儿就有可能会打呼，不过那个通常都是从发出来的声音。大人的鼾声大部分都是从面。Hello， 医师帮帮我，我是耳鼻喉科查克医师。先观察到你一开始没有打呼，可能过了10几20分钟之后就开始打呼了。打呼的过程，当你睡得越来越熟的时候，它阻塞的程度也会越来越严重。因为通常我们睡得越熟的时候，肌肉的张力会越松，所以会更容易呼吸中止。所以有些人打呼打到一半，就发现怎么突然就没声音了？可能持续个，譬如说20秒、30秒。那会观察到病人突然好像又倒抽一口气这种感觉，因为他呼吸可能塞住了，必须要很用力的吸气，把那个塞住的地方把它撑开了。你睡很熟的时候，你是没有办法自主呼吸的，所以在你塞得很严重的时候，你的身体就会把你从深层睡眠换成到比较浅眠的。我们可以发现，其实婴儿就有可能会打呼。其实婴儿有时候呼吸就会有一些鼾声，不过那个通常都是从鼻子发出来的声音，可能跟大人的鼾声大部分都是从口腔里面，包括我们讲的小舌头还有舌头发出来的声音。其实打呼不见得一定是呼吸中止，但是有呼吸中止的一定是会有打呼的。30岁以前的人可能单纯打呼而已，但是30岁以后，如果有打呼的话，可能要很小心自己是不是有呼吸中止。有些人他可能在睡醒清晨的时候可能会容易头痛，头痛也是晚上睡觉一直缺氧的一个症状之一。那大部分呢还是会 complain 说，中午吃完饭，坐在椅子上或休息的时候，他可能就很快就睡着了，或者是他晚上吃完晚上坐在沙发上的时候，可能就马上就不小心就睡着了。对，那或者是在开车等红绿灯的时候，红绿灯可能等得比较久，他甚至也就很容易就打瞌睡。小朋友的症状跟大人比较不一样，其实小朋友也是会有呼吸中止哦。那通常小朋友的呼吸中止都是跟过敏、鼻子过敏和扁桃腺肥大比较有关系。那小朋友通常不会用这些症状的表现，他通常都会用过动，他可能学习力不专注，然后没有办法专心。这些是比较类似可能国小、国中这些症状。呼吸中止症的人数远多于酒驾的人数。那很多人都不知道自己是因为有呼吸中止，造成他很容易嗜睡、打瞌睡、开车不专心。对，那造成一些人命的伤亡是非常，尤其是一些开车的运输的司机。对，那其实都是比酒驾的危害都还要多的。可以想象，如果你一整个晚上都一直断断续续处于缺氧的状况，那一个人的睡眠又占了一天大概1/3到1/4的时间，所以你整个3/4到4/4时间都是断断续续在缺氧的状况，有时候可能降得更低。那如果你血氧降得更低，譬如我刚刚讲过，一次呼吸中止，如果你10秒或是30秒都没有呼吸好了，你的血氧可能就慢慢的一直往下掉，可能掉到70。那这个时候，在一些有心血管疾病的，可能就会诱发心律不整。那心律不整其实对身体来讲是蛮危险的状况，因为整个血流如果没有打到脑袋里面，可能就会造成一些像中风、心肌梗塞的症状。那再来就是最常见的还是高血压啦，就是呼吸中止对人最常见的危害就是高血压，会有3倍左右的风险。现在研究有发现，就是我们打呼会震动。那个震动的能量有时候会传到我们颈部的动脉，有时候会造成这个动脉内皮的一些损伤，容易造成动脉粥状硬化。单纯的打呼其实长期来讲对人体还是有一些的危害。叫做睡眠检查，那它诊断的标准就是我们会请病人在医院睡一个晚上，他的呼吸中止指数如果是小于5次的话，那是正常的。那如果是5次，每个小时5次到15次的呼吸中止是轻度的，那如果是15到30次是中度的，那如果大于30次就是很严重的状况。那怎么样才算一次呢？原则上就是我们在检测的时候，如果说鼻子的气流完全没有呼吸气流经过鼻子或是嘴巴的话，那超过10秒的话，那就叫做一次，20秒可能也算一次。然后30秒可能也算一次，所以说一次有可能会造成它氧气的浓度会下降的很多。年龄、体重，如果 BMI 大于就是可能30的，
那可能就是蛮重度的肥胖了。那这个可能就有很高的几率有呼吸中止的问题。对。那再来就是刚刚讲的男性，还有一个就是脸型啦，就是说有些脸型，有些人的下巴很小，就是我们可以讲到后道的相反，就是他可能是下巴往后缩，那下巴比较小，或者是他的脖子比较粗、比较短的，这些都可能比较高的机会会。就是我们上呼吸道会有阻塞。想了解更多关于睡眠呼吸中止症以及耳鼻喉科相关疾病的最新专业资讯，记得按赞追踪哈罗医师及查克医师的 FB 粉丝专页以及 YT 频道，最专业的健康新知，千万不要错过哦。